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凯文。今天我们来分享另外一个非常好用的云平台，它就是 AutoDL。它的使用非常的方便，它不需要重复配置运行环境。也就是说，如果现在不使用，我把它关闭，下一次只要重新打开就能直接使用了。我不需要重复下载模型，也不需要重复配置 ComfyUI 的环境了。它不是免费的，但是它的价格比谷歌云便宜大概5到10倍。我们现在快速的看一下它们两个的价格对比。一张英伟达 T4 的显卡在谷歌上面大概是3.65人民币每小时，而在 AutoDL 上面大概是0.78，这两者大概差了5倍左右。另外一个英伟达 V100 的显卡在谷歌云上面大概每小时20.82人民币，而在 AutoDL 上面只要1.88人民币，这两者相差了11倍，所以说它的价格是非常便宜的。这个我已经用了一段时间，快速的给大家晒一下我的账单。我们可以直接搜索 AutoDL， 然后呢找一下就能找到 AutoDL 算力云，点击它，打开它的网站，然后呢注册一个账号。这里我就不演示如何注册的了，现在我已经登录了我自己的账号，然后我可以点击控制台，这里就来到一个管理的页面。然后你可以看到我现在的可用余额是7.1人民币，我可以点击费用，点击收支明细，这里呢就能看到我每一次使用之后的花费。第一次我是充值了10元人民币，然后之后使用了很多次，每一次的使用时间不到1个小时，有些甚至不到半小时，所以它这个扣费呢是大概是按照时间的百分比扣费的，我是这么理解的。然后现在余额7.1，总的感觉它价格还是比谷歌云要便宜很多。我们现在看一下我的使用环境，我可以点击容器实例，这里呢就是我之前创建的一个环境，可以看到它的现在的状态是已关机。这个环境呢就保存了我之前的所有的配置，它包括我之前下载的模型，我下载的插件，所有东西都在这里面。那如果我想要再次使用呢，我只要点击开机就可以把它打开，然后呢我不需要再下载模型了，所以这一点非常方便。然后这里呢我们可以更改我们选择的 GPU， 比如上一次使用我用的3080的 GPU， 然后在这里呢我可以更改配置。现在我们就从零开始，我演示一下如何创建一个这样的环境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快速的看一下它的算力市场。算力市场就是我们租用显卡的地方，它有很多地区，然后你要去不同的地区找到你想用的显卡，然后它的价格也不一样。我们租用显卡是这样的，比如说这里一卡可租，那我就点击它，就来到这里配置我们的环境。这里环境呢，一个就是计费方式，像我呢就是按量计费的，那就是按每小时计费，你也可以按月、按周，或者是或者按天。这里我自己呢是按量计费。然后这里数据盘的大小，它默认大小是50G， 你可以扩容。最复杂的地方就是镜像，这里呢基础镜像这一点是比较复杂的。如果我们选择基础镜像，那就是说我们所有的配置都要自己选择，这个很复杂，所以我建议呢需要用社区镜像。社区镜像呢就是很多开发者已经配置好的镜像，然后如果你选择它呢，就是这个镜像里面已经安装了一些模型，这些模型是特定的，有些比如说是 SD 的模型，有些是 Flash 的模型，所以呢这就要求你需要了解这个社区镜像里面包含的内容是什么。所以呢我现在要演示另外一个，我们直接从社区镜像开始，然后去建立这个环境。我们现在点击算法社区，到这个地方呢，这里有2个主要的东西，一个是镜像，一个是模型。镜像就是环境，这里我们就要找到我们想用的一个基础镜像，然后这个镜像里面包含了我们想用的一些最基本的东西，它包括模型还有插件，然后在此基础上我们可以安装更多的模型和插件。这里我尝试了很多这里的镜像，这些开发者都是个体，每个人开发的东西都不一样，就比较的杂。
然后呢，你需要找到一款适合你用的。我现在给大家推荐一款我用的，我感觉是比较容易上手，而且比较容易安装，插件还有模型，而且它更新的频率也很快。好的，现在我已经来到这个开发者的主页，我现在用的镜像就是这个开发者提供的镜像，他开发了很多，比如说这个 SD3 Flux 1，这个是用来训练模型的镜像。然后这里有一个 ComfyUI 2024，这个就是我现在使用的镜像。我会把这个链接放到视频的下方。我们点击这个链接，来到这个镜像这里，然后这里作者呢就介绍了一下这个镜像包含的内容。它基本上就是 ComfyUI， 还有一个基础的模型，还有一些基础的插件。在这里呢，它提供了非常详细的步骤，它教你如何使用这个镜像。现在我来演示一下。我们在这个地方点击 AutoDL 创建实例。其实呢，我们就是直接从这个镜像开始去创建一个环境。这个镜像大小是17G，我们点击 AutoDL 创建实例，就又来了这个租用显卡的地方。但是呢，这里镜像呢已经选好了，在上面我们来选择显卡。这里我依然选择按量计费，然后我找一下显卡，我用3080来演示一下吧。比如我现在勾选这个3080，然后这个是可用的，有2个可用，然后我就选择它。然后下面它免费的容量是50G，这个后续可以扩容的。下面都不用更改，我直接点击立即创建就行了。好的，可以看到它现在正在创建这个新的工作环境。好的，现在这个环境已经创建好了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状态是运行中。然后我们点击这个地方 Jupyter Lab， 点开之后你就会发现我们的老朋友，我们非常熟悉的界面又来了。这个和我在 Kaggle 上面创建的是一样的，还有在那个谷歌云上面提供的环境是一样的。可以看到它现在的主题是黑色的，就是我更喜欢浅一点的颜色。我可以点击设置，然后在主题这个地方可以选择这个亮色。然后它的使用很方便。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启动，对吧？这里作者也讲了怎么样启动。我们把鼠标放到第一个代码框里，这里有一条竖线，代表我们选中了这个代码框，然后点击上面的三角形的运行符号，就能启动它了。好，现在出现了一个这样的界面，然后这里默认的设置已经好了，我们不需要做任何更改，直接点击启动 ComfyUI。注意，我们现在使用的这个代码是这个文件启动，还有另外一个代码文件叫工具箱。我们等一下讲一下怎么用工具箱。我们现在是启动，往下面看。如果你用过我给大家提供的环境的话，你看到这个输出应该是很熟悉，对不对？在 Kaggle 还有谷歌云上面，我的代码它的运行的界面其实也是这样的。只要你看到这个地方 Starting Server， 就说明它已经启动了。我们现在演示一下如何打开 ComfyUI 的网站。可以看到作者这里已经写了详细的教程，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如何使用，那么就来到了这个页面。我们往下面，第一个如何打开 ComfyUI 操作界面，我们点击把它打开。然后呢，有2种方法。第一个方法是使用 SSH 工具去连接到这个服务器，但是第一种方法只适合于 Windows 系统。然后第2种方法呢，它既适用于 Windows 的系统，也适用于苹果的操作系统。然后我现在演示第2个方法，根据作者的介绍，第2种方法也适合于 Windows 和 Mac。我们来到这个地方，来到它的，你看，来到 AutoDL 控制台，控制台就是这里。我们点击自定义服务，
然后呢再点击这个 Linux 和 Mac， 找到这里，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方法是，虽然它这里只写了 Linux 和 Mac， 其实这个方法也是适合于 Windows 的。Windows 的用户你需要在你的电脑上面找到 PowerShell， 然后 Mac 的用户呢需要找到我们的终端，就是那个黑乎乎的窗口，就是这个。然后我们需要复制第一行代码，我们点击这个按钮复制，它就复制了。我们来到这个Terminal， 然后点右键，然后拷贝一下，拷贝过来，然后点击回车，然后看到它这里写的，它现在询问是 yes or no， 我们就 yes 就行了，输入 yes， 然后回车，然后现在让我们输入密码。这个密码呢，就是这里每个人都会有密码，这里是我的密码，我可以点击显示，那这里是系统随机生成的密码，对吧？我们点击这个复制，然后呢再来到这个 Terminal 这个地方，在 Terminal 这个地方我们把密码拷贝在这里，我点击右键，然后点击拷贝，可以看到拷贝之后这里是没有反应的，这个是正常的，因为对于 Mac 系统它为了保护这个数据，它并不把它显示出来，但是呢我已经把它拷贝了，这是没问题了。拷贝之后点回车，然后看到这里没有反应，对吧？其实呢应该是已经连接上了，我们可以现在是最后一步，我们打开这个链接 localhost 6006，点击它，可以看到你已经能看到 Comfy UI 了，说明我们已经连接成功了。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 Comfy UI 的界面，这不就是我们的老朋友吗？之前一直使用。它这个环境呢是默认有一个SD 1.5 的模型的，叫 Anything。我们可以直接开始生图吧，快速的适应一下，可以看到可以生图。然后这说明我们的连接也没有问题，我们再点击，再来一个，还可以把这个生图的过程显示一下。我们点击管理器，然后预览方法，我们点击 Latent to RGB， 然后再点击执行队列，这样的话它就有一个显示的过程，你能看到它正在生图。所以呢，这就说明这个没有问题，可以看到速度是非常快的。一是它这个显卡，我现在选的显卡也不错，3080。另外呢，这个模型是 SD 1.5 的，是比较小的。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来演示一下如何下载新的模型。我们直接从社区下载，这个社区已经放置了很多我们常用的模型。我们可以点击算法社区。然后这里呢有镜像有模型，对吧？我们点击模型，这里有非常多的作者放了模型，有一些是重复的。然后我呢就直接还是从这个作者这个地方下载模型，在这里，然后找一下，我演示一下吧。一个是 SD 3.5， 一个是 Flask。我先来演示 SD， 我们把这两个都打开，一个 SD 3.5 的模型，一个是 Flask 的模型。我把其他没用的东西关闭一下。这个关上，好的，比如 SD 3.5， 然后我们回到这个地方，我们刚刚使用的是启动代码，对吧？我们现在使用工具箱，这个工具箱这个文件，如果你的没有打开的话，你就双击把这个工具箱文件打开，然后这里有两个代码框，我们先把鼠标放到第一个，这里有条竖线，代表我们选中它。我们点击上面的三角形运行符号，就已经启动了。然后呢，作者提供了这个界面，比如说你要下载 ControlNet 预处理模型，你就勾选它，对吧？然后点击安装模型就行了。而且它告诉你，我现在有43G 可用，然后这个是18G， 我们这里不用它。我要下载我想用的，然后
其实是在第2个代码框。我们把鼠标放到第2个代码框，这里有一条竖线，然后呢点击三角形阴影符号。好的，已经在这里了。然后这里有几个选项，对吧？然后这里有个下载器，我们从下载器这个地方去下载 AutoDL 网站上面的模型，选择第1个。然后这里呢，其实也有比较详细的教程，我来演示一下。比如说，我想下载这个作者提供的 SD 3.5 的模型，我需要拷贝一段地址。然后这里我看一下想下载哪一个，我想下载这个模型叫 SD 3.5 FP8 Scaled， 这个模型是单个文件，这个下面有介绍，我们只需要下载一个文件，把它放到 Checkpoints 这个文件夹就行了。我们现在复制这一段，右键点击，然后复制。这一段是这个作者的名字加上这个仓库的名字加上这个模型的名字，所以我们只需要复制它，选中，然后拷贝，这就已经把它拷贝了。然后来到这个工具箱这里，在这个下载链接地方把它粘贴在这个地方，我们 Ctrl+V 把它拷贝在这个地方，对吧？这是作者的名字，这是它的仓库的名字，这是模型的名字。然后第2个，我们需要把它下载到什么地方？这是因为它是单个文件，所以呢它是属于基础模型，我们选择 SD 基础模型。然后这里有提示，我选择基础模型，所以它会下载放置到 Checkpoints 这个地方。我们点击下载，它就已经开始下载了。对，你看到这个模型是14G，然后呢它这里正在下载，对吧？等你下载完成，你会看到这样的界面，可以看到这个模型已经下载完成，然后它放到了 Checkpoints 文件夹下面，所以这就是最后成功的状态。这个文件大小14G，我发现我下载的时候它中途会断掉，如果断掉的话不用担心，你就直接点击继续下载，直接点击那个下载按钮就行了，它会接着你断掉的地方下载。我下载的时候它断了好几次。下面我来演示一下如何下载别的东西，我想确保大家会从这个网站上下载模型。然后我们随便选一个吧，比如说我们下载 Flask 相关的模型以及其他的文件，比如说有一个 AE， 这个是 VAE 文件，对吧？我们可以把这个地方拷贝一下，点右键拷贝，然后来到这里，在这个地方 Ctrl+V 把它拷贝过来。VAE 文件是放到 VAE 模型，对吧？选择它，然后点击下载。这个呢也很小，瞬间基本上就下载完了，就320兆，这已经下载完了。好的，刚刚演示的是如何下载模型，现在看一下如何下载插件。把这个收起来，在升级管理这个地方有一个这个安装插件，然后在这里我们安装插件都要放到 Customer Notes 这个地方，然后这里只需要输入插件的地址就行了，然后这些代码都是放到 GitHub 上面。这里我随便找一个，比如说这个 Sidebar， 这是一个经常用的插件。我们来到这个地方点击 Code， 然后这里就是它的网址，代码的网址，我们点击这个拷贝按钮，点击它，拷贝完了，在这个地方，然后 Ctrl+V 把它复制过来就行了，然后点击安装，然后这里就安装了。安装之后，我们会到我们那个 ComfyUI 的网页上面去看一下，如果它没有显示的话，你就把它关闭，重新启动那个网页应该就可以了。那么刚刚呢，我也测试了一下下载的 SD 3.5 的模型。如果你把这个模型下载之后呢，你可以刷新一下页面，如果你看不到，刷新页面，然后把我分享的这个工作流加载进来，就能看到这个模型。可以在这里选择
然后随便生成了几张图像都没有问题，说明这一套是可以行得通的。这些工作流我会分享给大家，然后如果大家使用过程中有什么问题，欢迎给我留言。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你不使用的话，别忘了关机。像我现在它依然是在运行中，那我不使用了就把它关机，然后下一次就能开机使用了。你下载的模型应该都会在里面。如果有什么问题给我留言，我们下次再见吧。